兄弟们，大的来了！这款免费的艾克隆工具已经杀疯了，它不仅支持在线使用，还可以本地部署到电脑桌面。咱们先看一下案例。哇塞，真是太棒了，感觉就像中了大奖一样，心里那个美啊，简直没法形容。它不仅可以模仿你的语言情感，还可以模仿你的语言风格。咱们先看一下在线版是怎么使用的。首先打开后呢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页面，点击这个多语种合成，我们就可以添加需要克隆的声音了。点击右上角的添加，选择一下语言，然后点击上传音频，选择一个我们需要克隆的声音，比如说这个曹操的，然后再输入文本。这里我们也选择一下语种，可以是中文，也可以是英文、日语、法语、德语、韩语。这里呢，我选择一个中文，然后呢，给它输入一段文案，点击立即生成，这样我们只需要等待10几秒，就可以生成一段克隆好的音频了。不管是它的情感语气还是语言风格，都是非常不错的。现在已经生成好了，我们听一下。真是太棒了，华佗居然治好了我的驼疾，我以后要好好感谢他的祖宗18代。这是一个在线版的，还有一个本地部署的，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安装包，还有一个详细的教程。工具我已经打包整理好，找不到的朋友主页低调学习。